你有没有啊？睡觉的时候会打呼啊，或者是呼吸一下就停一下，早上起来呢觉得很累、头痛，白天想睡啊，注意力很差啊，这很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哦。睡眠呼吸中止症啊，跟3个原因有关。第一个呢是体重偏重啊，头部啊和胸前这里的脂肪过多啊，睡觉的时候会压迫到呼吸道。另外一个是鼻塞不通、鼻过敏啊、鼻甲肥厚啊，造成进气量不顺哦。另外是气虚下陷呢，呼吸的力道不够呢，也会造成睡眠呼吸中止症。睡觉的时候啊，可以洗鼻啊，减少鼻的过敏源啊，或者是体重控制啊，减少油糖。晚餐的时候不过量啊，让体脂下降呢，气道啊就不会被脂肪压迫呢。另外教你一个方法呢，睡前呢可以按一下迎香穴，或者是胸前的膻中穴，做一下扩胸的运动呢，睡觉的时候呼吸会比较顺畅哦。如果你已经出现了严重的打鼾啊、睡眠呼吸中断啊，一定要做睡眠检查。记得哦，调整好体质，打通呼吸道，睡眠才能真正的深沉。我是黄龙正黄医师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